看下这吊龙，再看下这毛肚，都是在自助才能吃得到的吗？这个品质真的巴适了哈！关键你们有没有一个人去吃个自助餐？其实一点儿都不尴尬。今天中午花带你去吃一个火锅自助，它就在这个468的这个商圈这儿，这边晚上吃的还是很多。他们家哈也是晚上生意比较好，这家。大美美居民火锅，好乖哦！饿到扶墙进，吃到扶墙出，环境还是多巴适的哈这儿。哎，你们这边都是点餐式自助噻？就在这儿桌子上扫码是不是？然后你们锅底是不是费呢？锅底要收费吗？锅底是多少钱呢？38。哦，38的锅底6块钱的油碟。像这种品质比较好的火锅自助哈，就建议2个人来吃，因为它要收锅底油碟。他们锅底啊那些都是一次性的锅底，哦还是比较足的哈。我们这边小料区还是很丰富哈，这里卤菜、卤花生、卤鸭子。它这些看都还是很安逸下酒。他们这还有桃子、李子，包括这些小蛋糕都是随便整的哈。它这还有这个手工的凉虾，哇，这个看都好安逸哦。再整点这个红糖，这个巴适。饮料这些都是牌子的，这些都是随便整的。冰柜头的也是随便整的哈。下面是你们喜欢喝的8+1，都是我们平时喜欢喝到的。好了哈，我们要开始扫码点餐了。他们这边菜品还是很丰富啊，好多菜哦。他们家锅底就有很多种哈，有贵州酸汤，还有全牛油红锅、番茄鸳鸯锅、菌汤锅。哇塞，全是虾滑。全是虾滑。他们家这一季哈，主打的就是虾滑，这是火龙果的，这是鱼子虾滑，然后这是原味的，这个乖乖，这个是芥末虾滑，看一下，敢吃吗？这是吊龙，一盘不到，然后这儿有千层肚，我还点了个鹌鹑蛋，看下这吊龙，再看下这毛肚，都是在自助才能吃得到的吗？这个品质真的巴适了哈。好了，我今天点这么大一桌就算齐了哈，他们现在是一个周年庆，55.8块一个人，要比之前的价格要划算一些哦。特别是你看到它这种毛肚的时候哈，你就晓得没有问题，边冲就行了。吃毛肚都可以吃几盘。因为他们这个糍粑和这个小酥肉哈，也是他们家的特色，随便整的哟。红糖糍粑爆浆的那种，它这酥都是现炸的，要在他们这海椒面才巴适。好不？好啦，我们的锅开了，油碟打起，准备开整了。我们锅底好香哦，口水都包不住了。我们现在整这个毛肚，炫毛肚，看这颜色，它这毛肚很多那种点菜式的火锅店哈，都达不到那种品质哦。我们锅底好了，又辣又香，看好爽。我觉得就光是吃毛肚哈，多吃几盘都可以回本。我们把他们这虾滑点下去煮起，一共有4种味道的虾滑哈。这是火龙果的，这都是他们自己做的哈，这颜色好好看哦。然后这个是芥末味的，这个点下去煮起。这是原味的，每一坨哈都是那种肉眼可见的虾肉，这还有这个鱼子的，上头满满都是料哈。我们把这千层肚也丢下去煮起。他们家除了有我点的这些哈，还有腰片、鱿鱼这些都是品质比较好的。我们来看下这吊龙，直接捏多烫，稍微烫变色就可以吃了哈。看下这纹路，太爽了，宝贝儿们，好鲜哦！吃多就是有一股牛肉的奶香味。然后我这儿还点了碗蛋炒饭。用这个千层肚来下蛋炒饭，真的是巨爽！哇，这千层肚好吸味道哦！有没有人吃火锅是必点蛋炒饭的？我不知道你们是不是哈，反正我吃火锅就是必点蛋炒饭。虾滑整齐，这个应该是火龙果的，红彤彤的。现在整这个芥末的，其实还好，有一股淡淡的芥末味。我不太吃得惯这个芥末的味道，但是里面的虾肉哈是颗颗分明的。火龙果，你看里面也是那种火龙果的颜色，而且还是带那种火龙果籽籽的哈。肉眼可见的虾肉，我觉得小朋友应该很喜欢，他们这生意还是可以，有很多都是带小朋友来的，因为他们这锅底哈有几种锅底，有贵州的酸汤锅底，还有我们这个牛油锅底，包括番茄的鸳鸯锅和菌汤鸳鸯锅都是有的，娃娃来吃还是会吃得很开心，而且它还有很多小吃，甜品都在那边。看了哈他们家哈很有意思，就是他们有个主题是星座主题，每个背后都有一个那个星座。如果你是一个星座控的话，可以选择自己的星座对号入座。总的来说哈，我觉得他们家现在这个价格也是很划算的。如果是你不想一个人来吃的话，就可以多有点饭搭子，朋友聚会啊、家庭聚会啊。好了哈，今天花絮视频到这儿了哈。如果是你们还有啥子好吃的好耍的跟我说，拜拜，关机吃饭。